各位学员，大家较早，咱这八点了，要准时开始啊。下面咱就请咱的这个何瑞炎，咱的最高顾问哦，来给咱演讲这个美国的精神啊，是你，李经，敬礼。请坐。大家早安。早。今天我们拍的是谈一点这个，什么叫做美国的一些基本精神。其实我们谈这个的时候，都是要排除很多对我们这样的论述的一些误解。就像我这两天在看那个网路，有一些英文的网站也是外国人在台湾所参与的啊，有的在讨论台湾未来情形啊。有一个网站他在讲，他就说有一个人就说，他问很多他的同事，他说如果你有选择，你变成中国的一省，还是你变成美国的一州，你要哪一个？他说他的同事超过90%啊，就说那宁可作为美国的一州。那或许你听起来你觉得说哦不错哦，好像是对我们所作所为好像也是有，这些人还不知道我们这个团体存在，我想很多那些人不知道我们团体存在，但是基本上他的内心好像比较靠我们这边，你会很惊奇，也会很高兴。但是话也说回来，我们也不是在走州的路线。美国有50州没有错，但是我们并不是认为台湾作为一州，我们不是这个论述啊。所以这些人或许慢慢跟他解释，我们可以把他拿过来，但是基本上我们不是一个州，而且坦白说你做一个州也不理想，州有一些限制啊。你台湾还是希望将来可以作为有一天至少你希望你的子孙有一天他可以积极的讨论建国的这个作业，所以你要走上建国的这条路，但是你作为一个州已经完全不可能。夏威夷是一个州，夏威夷就没有办法建国。阿拉斯加是一个州，它没有办法建国，就是因为那个美国的那个南卡罗来纳州，在林肯那个时候，他说我退出联邦，他就拍桌子说我退出联邦，那样就引起南北战争，因为林肯说你不可以退出。宪法不允许你退出，所以今天的解释是你只能，如果你是一个州，你只能持续下去，你没有办法，所以就变成在美国的联邦体制里面那是最后一个定位，没有再高的一个定位，但是这个定位是死的啊。反过来看关岛可不可以公投独立，可以。波多黎各可不可以公投独立，可以，他可以，如果他认为比较这样比较好，他可以这样公投，所以他有这个权利，因为他还不是美国的一个州，他就是一个海外领土啊。海外领土也考虑到他们以前也有不同的历史文化，不同的发展，所以连他们的一些税制还有其他的政府的组织也跟美国本土的50州也不一样，所以美国就是有这样，像台湾是一国三百制，因为像我们以前做补习班，你台北市你要受的规，你到台北县不一样，因为它执行的不同啊，你叫台南也不一样啊，到哪里也不一样啊。我太太常常说台湾一国三百制，很多事情都是没有一个统一的执行，但是你看那个法规其实是一样的。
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以前在推行那个补习班的业务，南部的人来，他说哦，我可以这样，我可以这样这样，说哎，什么公务局会允许你这样？哎呀，没关系啊，啊，我加盖嘛，啊，台北你加盖，他很快就给你裁了，啊，别的地方加盖他不是，那个是同一制吗？那个是每一个制度都不一样，所以美国就是比较没有这样，所以为什么美国没有？为什么美国没有违章建筑？没有违章建筑的道理就在于，你小的一个装潢公司，大的一个建设公司，不管多大，是台湾你那个随便那个水电卖马桶，那个路边一个小店面卖马桶，他也做各种工程，他是不是有完整的一个执照？我不知道，好像没有。但是他各种工程就做，你说我要在大楼顶楼盖好多宽多大，美国不可以这样。你每个公司你有一个登记一个执照，如果你盖那个的话，他马上要查谁盖的，不然吊销你执照，可能你还要关起来，你敢做吗？没有人敢做。所以那个我跟林慈生讲，林慈生说要把这个责任也要给里长。里长，你每天给我巡回，现在乱搞，那是你的 job， 不是在那里聊天，然后挪用公款呢，对不对？你每天给我看你这里啊，如果有违章建筑，你马上要通报，马上处理。啊，你跟他们讲 ，OK， 这个就是会比较美国的那种制度，就是一国一制，我就是同一个制度，从台北到恒春，我都是同一个方式，对不对？应该是要这样做。OK， 所以回到这个，像州跟海外领土的差别，这个差别什么时候来的嘛？好像你们可能看那个美国历史都是看什么所谓独立战争啊那个时候那个历史看的比较多。但是独立战争差不多100年后，它跟西班牙有个战争啊，叫做梅西战争啊，就是很多人在抱怨说西班牙统治那个古巴就是一种暴政啊，用媒体的力量，用那个报纸的力量就煽动美国人的情绪嘛。然后后来这个国会就说，那我们应该制止这个西班牙的这个在古巴的暴政，所以他就跟西班牙算账。然后美国不是派了一个很大的军舰到那个古巴去查，结果在港口就被炸掉，所以美国人更为生气，所以就派军队进入古巴，打了几个礼拜以后，就把古巴那个打下来了，然后升美国旗嘛，占领啊，就升美国旗。那后来那个军官他说，哎，这个旁边也有一个小岛叫什么波多黎各，好像很漂亮哎。哎，我们现在闲着没事啊，美国总统说好，那你去看看，一两天就把它打下来了。然后后来他们在太平洋地区就是又攻打西班牙属的那个菲律宾还有关岛，好像是1898年6月好像是6月什么21号登陆当天就投降。关岛人就说你要来干嘛，他说我们要征服这个岛，他说那不要打，你要占领就占领，我们这里不要打，我们要过着我们悠闲的生活，我们不要跟你战争啊。所以关岛也很快，所以这个梅西战争以后呢，美国就变成增加那些海外领土啊，他有很多那个海外领土啊，这个海外领土要怎么管理？最早出现的问题就是那个税，有一些进口商，他从 Puerto Rico 他进口一些货品，啊，美国宪法是说全国那个税，进口税都是要一致的嘛，他就说那 Puerto Rico 已经是我们的，所以那个税也是一样的，然后。在 Puerto Rico 的美国官员就说我们用美国的税制来下去各方面来课税嘛。啊，后来这些有一些争执就闹到了法庭，然后到了最高法院，
二最高法院在讨论这个时候，他说其实古巴也好，波多黎各也好，他们长期跟西班牙就在抗税，他们长期跟西班牙抗税，而现在比起来，我们美国的税在这里，以前西班牙的税在这里，所以如果我们的税下去，他们大概就会跳海自杀了，所以是绝对不行。所以美国就出，美国大法官就拟出这个不同制度。他说那些海外领土是未合并领土，它是美国系统内的未合并领土，等于是国内国外的一个中间灰色地带。所以你说它是国内呢，那有的时候它当作国内，但是有的时候它当作国外。所以那个时候就一连串的那个大法官判决下来，那后来到今天这套法理比较清楚，反正这些海外领土它有自己的税制，它是独立关税区嘛。啊，我们台湾不是常常说独立关税区吗？独立关税区就是占领地嘛。这个也是从马英九到任何官员，他就说不出来什么叫独立关税区。独立关税区就是占领地嘛，你台湾就是本来就是一个占领地嘛。蒋介石来，然后接受投降，这个就是占领的嘛，没有这个没有其他的解释。所以当初陈仪或是谁宣布台湾光复节，应该当场把他拖出去枪毙，那是战争罪，应该当场给他枪毙，然后说下一个人还要讲什么，你全部收回去。就是因为没有这样做，所以你今天变成你国际地位展不开啊，因为你国内对自己的认知，所谓国内对自己的认知跟国际对你的认知是相差太远了，所以就所有的问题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对不对？占领就是占领，占领不包括什么移转什么主权，没有啊。啊，你今天要跟人家讲这个，你看你随便投个稿到自由时报，台湾没有主权，你提出各种证据，没有，他不给你登，天天就是维护台湾的主权，台湾没有主权你怎么维护啊？台湾有的是高度自治权，没有主权，所以他们对主权完全不了解啊。他说我符合这个要件，国际法的要件，其实四个要件一个都不符合，没有一个符合，因为基本上那个领土不是说我们今天尤先生拥有这个管，那隔壁那块他就派他的警察朋友去霸占，然后说那也是我的，所以我符合500平地，所以我符合申请政府什么什么方案的补助嘛，这样可以吗？那不是你的，对不对？怎么可以说是你的？就是因为你说的，那样不行。所以台湾你现在中华民国他就说啊，这个是我的，所以我是主权国家，我有这个领土，我申请国际组织啊，国际组织就说你那个领土过户给你的文件在哪里呀？拿出来呀！啊，阿扁寄一个申请书给联合国啊，寄这样，那你的附件在哪里呀？你领土过户给你，那你领土过户以后把这些人民变成你的国籍啊，你的台湾国的身份证样本在哪里？你的六法全书样本在哪里？没有啊，你没有那个东西啊，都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中华民国，那是什么东西啊？你不是说你是台湾国吗？东西拿出来啊，你拿不出来，联合国不用看的，直接推荐你那个信封太薄，不用看了，你一定没有附上你的附件嘛。连这个论点到今天很多在台湾的国际法学者都听不懂啊，我觉得美国小学生就听得懂，怎么会他们在这里一个博士都听不懂哎，这个都好奇怪啊。所以这个也是回到美国的基本精神，做事情很明确啊，不是马虎啊，你要把证据拿出来。我们常常觉得说美国有比较严谨的那个所谓证据文化，他很重视那个证据，然后你要把东西拿出来，不是就是说你说说的就可以啊，或是你隐私，他就是要看
白纸黑字，你把东西拿出来 ，OK？ 然后你说什么开罗宣言？啊，开罗宣言，哎，对不起，当初开罗宣言发布的时候，那台湾在谁的手里？台湾是属于谁的？是属于日本的。对啊，那你说那个是一个承诺吗？怎么可以承诺？你明天来帮我耕田，我把我邻居的汽车送给你，这个在法庭上可以成立吗？没有任何法庭可以成立。我承诺你把别人的东西给你，这什么法理？所以所有的这个文件，就像开罗宣言、Potsdam宣言，所有的这个东西绝对不构成台湾的领土主权过户给一个中华民国，绝对没有。而且你不相信我，你说有，你是台湾堂堂正正的外交部长，你说有，好，那你去告，你去告，我看看了、啊，你就是不敢去告，因为你去告，你马上输掉了，绝对输掉了。那同样的，中华人民共和国1972年的上海公报通过以后，那个时候中华民国跟美国还有邦交、欸，所以1972年的上海公报过去以后，中华人民共和国就在想说，哦，我现在是大家承认的一个中国政府，那我就是要把台湾拿到手，那你为什么不告？你在等什么？现在40年后台湾拿到了没有？为什么没有拿到？我就回答说，那你为什么没有告？你去法庭告，如果这个东西是你的，你为什么不去告别人霸占？我告诉你为什么不告，因为台湾不是你的，你绝对输掉了。所有的律师一定要跟他讲啊，你台湾你去告绝对输了，旧金山和平条约没有给你，台北条约没有给你，开罗宣言、Potsdam宣言也不能构成一个主权过户，你用什么来说台湾是你的？他说对不起，你告这个你输了很难看耶，所以他们不告。所以今天他用什么政治口水，你要看懂这个部分。这个有事美国我们用什么思考？我们用法理思考啊，用法理思考来破解一些问题，你会看到另一个层面。就像这个层面啊，如果东西是你的，你为什么不告？那你回答这个问题，你就知道他为什么不告，因为那个都是口水，不是真理啊。OK， 所以我们现在谈到美国的这个也有不同制度对了一个海外领土，那台湾是比较复杂，因为台湾是美国有实际上攻打台湾的都是美军清一色，澳洲没有参加，麦克阿瑟他请英国法国派兵，他要处理东南亚的事情，他们没有派，他麦克阿瑟的记录有写。中华民国有派军到台湾吗？从算战，美国算战12月8号，美国算战，从蒋介石哦想起来了，哦跟日本打那么久，我应该算战吧，所以他第二天又算战了。这算战到整个战争结束，中华民国有派军到那个台湾来吗？没有，一个都没有。那美国为了台湾赔掉多少船只、多少军舰、多少人、多少飞机、多少火箭、多少子弹，赔掉多少？战争是一个庞大的债权债务关系。好，那请问中华民国今天你要把台湾说是他的，请问对于这个债权他有处理过吗？他有协议吗？你把协议拿出来看看。日本有协议啊，旧金山和平条约写得很清楚啊，日本就已经是主权独立的国家啊，旧金山和平条约那就等于一个协议啊。那台湾这个
台湾以前日本国旗，谁把这个国旗拿下来是美军呢？这个是一个庞大的一个债权问题啊！啊，谁还这个债权？马英九要还吗？台湾是属于他的吗？不可能。所以他要在国际社会，他要过户，他要说台湾是我的，我主权独立。每一次无形中卡住，为什么卡住？因为你欠人家钱呢。就像你盖个大楼没有付工程款，那个地政事务所说地基成本不一定看得到，但是你，我告诉你，你过不了户啊。为什么过不了户？就是后面工程款没付啊，台湾的工程款没付啊。所以台湾是当然是属于美国，有处分权，美国有支配权啊。如果你没有搞好，你继续这样搞下去，那美国要给谁？那当然美国来决定。然后他们这些人就说，美国有什么资格喊我们的内政？那我们反问你，国民党有什么资格干涉台湾的内政？你是外来政权，你跟台湾有什么关系啊？是美国打下来的，对不对？这个就是课本都没有教我们，这个就是回到这个基本精神，就是你要分析这个所有权，你从哪里去分析？连美国国务院40年来写那个有关台湾地位的报告，他没有我刚刚的那个分析的那个深入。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学过，这些官员没有学过战争法。最原始第一个问题要问的是，谁征服这个地方？谁征服这个地方？所以对在台湾日本军队投降，向联军投降，谁领导联军？是美国，以美国为主的联军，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接下来联军今天有存什么组织吗？没有啊，主要占领权代表啊，啊，主要占领权啊，后来主要占领权跟这个中华民国流亡政府1978年12月31日断交以后，马上就有一个台湾关系法，虽然讨论了4个月，但是台湾关系法生效的时候是追溯到1979年元月1号，所以是完全无空隙啊。跟旧体制中华民国断交12月31日，跟新的制度开始1月1号，是完全没有空隙。OK， 这个又是美国人做事情一个基本精神，他是完全是那个做的那个连接的很好的 ，OK， 所以我们了解，我们可以在美国制度里面，我们可以有不同的，我们可以有不同的制度，所以这个对我们台湾也是有一个保障。我不一定是什么事情都100%要听美国联邦呢。他有一些法律我觉得那个不适合用在我台湾，那我就不要啊。包括宪法里面的东西，宪法里面的东西我也可以调我要的东西。我拿出来一些大法官的判决，大法官有判决海外领土有陪审团吗？没有，没有，不保障你陪审团。为什么？因为你有不同的历史文化，有的地方他做这个陪审团跟当地人的风土民情不太符合。你要有陪审团吗？好啊，你自己通过你自己的法律。但是美国宪法那个人权法典，就是宪法修正案第一条到第十条，那个有关人权的部分，那个不是说自动用在海外领土 ，no。它那一部分自动用在海外领土，就是生命、自由、财产、正当法律程序这四个。这个都是要用，生命 life 自由 liberty， 财产 property， 正当法律程序 due process， 这四个是绝对有用的，啊，其他的都有讨论的余地。美国人拥有枪，每个人可以买枪，有的州有登记，有的不用，啊，台湾被承认进入美国体系，台湾每个人马上可以拿得到枪 ？No。你没有那个历史文化，那是美国以前在打那个独立战争，他没有军队，他每一个人就枪放在家里，然后他们在广场就喊着
英国人来了，英国人来了啊！大家拿着枪抛出来，这个是他的历史啊，台湾没有这个历史啊，对不对？所以你要说我们进入美国体系，每个人有枪 ？No， 美国宪法不保障这个在海外领土，所以我们不要有这个误解。其实，在台湾很多的那个宪法教授，他美国宪法，他了不起东到一些州的组织，我没有看到他们写海外领土的组织。所以连他们对于我们这个团体在做什么，你可以说在台湾的美国宪法教授，我敢说他们不清楚，因为他们学的都是美国大陆地区、美国乌斯州的那套论述啊，对不对？所以现在美国也是有反正他有各种法律，我们可以看看。我们觉得要用 ，OK， 我们可以把它改变过来。反正那个没有版权了、我们美国体系，我们哪一条法律要拿过来用，要修改，要做什么？哪一条州的法律，或是哪一个美国每一个州都有宪法，哪一个条文我们喜欢就拿过来用，那个没有版权的，我们就可以组织很适合我们的一套。所以，我们现在在台湾。就像昨天林博士说的，很多团体就说：“哦，我们爱台湾，我们为台湾拼了。”那为什么你原地踏步四十年呢？你原地踏步四十年是不是有问题？而且，我觉得原地踏步四十年已经太客气，你退步了，你退步太多了。阿扁那个稍微是有一点高峰，现在你都退回原点呢。所以你什么成绩都没有，什么这些台独学者，应该给台湾人民全应该跪下来给我们道歉。你什么都没有做嘛，你成绩在哪里拿出来啊？对不对？你做什么事情都是要把它好好做。就像阿扁他把邮局改为台湾邮局，你不能有机会给他改回来啊，你就是把它改为台湾邮局，然后你用法律的什么一套。以后是永远不能改回来，你自己设计嘛，反正你是律师嘛，啊，连这个事情都不会做，所以你一下台，什么事情全部反弹回来，连现在都言论自由都很有问题，那你民进党做什么？所以就像林博士讲的，连蔡英文都在跟在台协会抱怨我们这个团体，啊，我们就发函回去。你在台协会主席，你有什么资格支持民进党？你有什么资格支持中华民国的任何政治团体？先生，你的政府不承认中华民国，你有没有搞错？你没有资格鼓励或是支持任何人参加一个不存在政府下面体系的一个选举。中华民国宪法在台湾也不是我们这里的法律啊，按照你美国的解释，这不是这里的法律，你怎么可以支持他？按照台湾中华民国宪法的这个选罢法的这个下面的体系来选举，说先生你错了，欢迎你给我答复，签名林志生，就是这样发函给他过去。好，等看他怎么回答，还有副本寄给美国很多单位。所以这个有时候他们真的想得不清楚诶。就像最近那个美国的那个公听会，你看那些人，有一个国会议员说，我爸爸还在第二次世界大战跟着中华民国的那个什么老虎队啊，什么那个美国的海军啊、空军啊，还有大家一起打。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哎呦我的天，这个跟所谓中华民国在台湾有什么关系啊？他们头脑还停留在第二次世界大战，这实在是很糟糕哎。所以我们怎么把我们的消息，我们这个把这个团体的消息怎么弄到美国去？我想我们唯一的方法就是开始发身份证，对不对？我们开始发身份证，这个他要忽略就是比较困难。OK， 所以我们所有的努力和现在一步一步就是要往这一方面去努力。当然我们还有一些诉讼，那个11点多我们在谈。OK， 所以
我们谈到这个美国基本精神，我们虽然有这个，我们虽然有这个宪法什么，我们也是在做我们的基本的一个法规什么的，但是我们到这个海外领土，这个就有我们自己一些组织和什么的空间。所以我讲这一段就是要提醒各位，如果你请教一些在台湾所谓很懂的美国法律或什么，对于我们这个他们可能不了解，没有研究过。那连美国本地的一个学者，他最多了解到这个海外领土的形成，这些领土过户给美国以后是会有什么样的情形。连古巴那个例子他也不懂，古巴是什么，美国打下来以后，然后后来在和平条约是西班牙放弃，没有说给谁，没有说给谁。所以这个古巴的例子跟那个台湾有一点像。你打开报纸，有多少人在讨论古巴跟台湾？其实都很类似啊。谁打下来？美国。那古巴这个军队投降的时候，哪一个国旗上去？美国国旗啊，美国是占领全国。啊，在台湾，蒋介石国旗上去，为什么？理由是什么？你问100个人，没有人告诉你为什么要把 ROC 国旗升上去。我们说那是错的，那不对啊。占领期间是征服者的国旗上去，不是你委托代办的国旗升上去。你是委托代办，台湾不是给你的，应该是美国国旗升上去啊。中华民国国旗就放在他军队的一些宿舍的外面啊。那这样子到了和平条约生效的时候，在台湾的，在和平条约生效的时候没有给中华民国，是不是和平条约没有给他啊？他的旗子拿下来啊，他的车轮拿下来啊，啊，美国国旗还在飘啊，这个台湾地位有什么不清楚？清清楚楚啊。你如果按照这个正确的顺序，台湾的地位清清楚楚啊，就是美国的海外占领地啊，很清楚啊。啊，你顺序搞错了，你先升错了旗子，你先宣布了什么，这些人都变成中华民国国民。1946年元月12号宣布，哦，所有的人集体归化，那也是应该当场把那些人拖出去枪毙啊，或是叫一个房间放毒瓦斯啊，就给他关进去啊。 No， 不可以啊，不可以，那是战争罪耶。专称罪在尼伦堡大审的时候是什么判刑？哎，那是死刑哎！啊，这些人应该拿去拖打哎！啊，都结果没有做啊，今天就变成这个局面。台湾国际事务啊，什么事情都展不开，然后全世界对这个地位也很不清楚。为什么？很简单，追溯到原因，你升错了旗子，你搞错了效忠啊！你人民是效忠啊，你搞错了效忠。因为征服，你效忠的是征服者，那有效忠随便第三者，那不通欸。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这样来的。其实美国在1945年，就是民国34年，他9月就已经有兵在台湾了，他们应该直接跟日军直接举办那个投降典礼，他就开始台湾安定嘛，先安定一个月两个月啊。蒋介石就说，你要来这里接受投降，你自己过来啊，我美国军舰，如果你没有办法你游泳过来也可以啊，我绝不送你，你没有能力来，你没有能力治理耶。啊，实际上是不是就变成这样吗？他有来了，然后他用什么方法来治理？很残酷的手段啊。如果你美国不给他送来，他哪有机会？你要来，你凭自己的能力。这个就像妈妈爸爸养孩子，你要做什么事情，你现在要买很好的跑车，好，你去赚钱啊，不是我给你啊，对不对？你要学一点责任啊，对自己的责任，什么事情给你那太容易啊。所以让蒋介石跟他们自己过来啊，他没有飞机没有军舰，那你就慢一点来，美国就慢慢治理，治理个几年啊，慢慢他们过来啊，就算移交给他们，
就算移交给他们，那很清楚嘛，谁是主谁是父嘛，很清楚啊。啊，本来你只要模拟这种情形，你就可以看台湾的国际地位是什么情形。 OK， 所以我们要有这样的认识啊。我记得几年前他们请我们去，其实我跟林博士在跑这个很多年，我们有时候以前去台中什么富伦社那些，我们还做一些那个 PowerPoint 啊，我们在介绍台湾的国际地位，大概在那个饭店好像有多少人，40个50个，结果有一两个美国人，可能是外籍主管，参加那个富伦社，主要是讲我们这个华语啊，一两个外籍主管，他慢慢听我讲华语，他们可以听懂，结果他就说，哇，你讲的，我来台湾那么多年，你讲的才是那个逻辑是环环相扣啊，我可以听得懂，原来台湾的情形都是这样。但是在座的好几位哈，我讲不到三分之一说，我不要听这个，站起来就走了。啊，那个富伦社社那个主办那个富伦社，他说哦，他们都是蓝营。我说那不是说不，你的文化不是说要随时自我检讨啊，要复习，要了解新的吗？不是我们去学华语都给我们很多这个哲理啊。对啊，那为什么他们不虚心听哦？他们不要。所以在他的团体里面，很多很多绿营当然他可以慢慢听，但是那个蓝营很多就走掉了啊。那个我们富伦社的那个头头，他还出来好几次，就是我们请何先生来，是何先生讲他的，我们没有意见，我们就是提供一个场所给多一些人发表不同的言论，但是我们不要制止他，因为他有不同的说法嘛。哇，但是你看那个在座的几位，他们都不要，他们都不要听，完全不要听。所以还好我们没有被赶出去，但是差一点。这样的事情也发生过很多次，就是他们不愿意，就是说如何你把所有的因素，台湾都碰到的所有的问题，你把它都列下来，然后看台湾是什么样的情形才会发生到这样的事，你答案不是马上出来了啊。他们不要，他们就说哦，我受到不公平待遇啊，哦，被中国打压。你反驳他这个，他很生气。我说中国没有打压你，是中华民国打压你啊，因为他推广了一个假象嘛，你把这个假象拿掉，台湾很容易飞起来了，对不对？那现在哇，很厉害，中华民国推广这一套40-50年，接近60年，连民进党都完全支持他这一套，对不对？民进党就在中华民国的体制乖乖的参加选举，然后将来就算赢了，他希望可以作为那个中华民国总统。哇，这个就是表示国民党60年的教育真的很成功了啊。对啊，那蔡英文怎么对得起台湾人呢？对不对？所以我们认为说，你拒绝参加这个团这个选举，你甚至于你静坐在选举的场合以外啊，记者来就说我这个不是我的政府，我为什么要选举？这个宪法什么时候包括台湾进去？不要讲东讲西什么修正条文，那个又怎么样？第四条写得很清楚，你新领土要进来，你必须通过什么那个大会，你必须有那个通过的那个决议案。2024宪法第四条，你有通过吗？你没有通过，那台湾不是你的，台湾什么时候是你的？你把日期讲出来给我听，我们去查证。你讲不出来，对啊，那你这个选举本来就应该取消了，没有正当性啊，对不对啊？这个教育要花很多时间呢，因为他们都听不进去啊，从小就是被这一套，所以每次跟他，我有时候我太太，她整天听我这样子讲啊，然后有时候她参加一些团体，哇，他们讲滔滔不绝，哦，我太太就说，哦，我看如果要给他们教育，给他们扭转过来，那可能不是一两个小时，所以她就说，反正她说我没有那么多力气啊，
因为他要做别的事，对不对？他有这么多力气去翻波杀手碰到了每一个人，而且他朋友很多蓝营的，所以他不去跟他们讲这个。也有一个说法，有的蓝营说，哎，你只要不让我知道，我可以不要花几十万块来买一个美国护照，我早一点就可以办。这个也是一个说法，但是我不知道，这个不是每一个人的说法，这是少数几个人的说法。OK， 所以我们从这个谈话的东西南北，或是就是我站在这里，我作为一个美国人，我随便我怎么样切入这些话题，你可能可以完全了解，就是说我谈这些问题就不是一般的这个台湾人或是台湾的什么教授学者所谈这些问题的一个方式，我们用的是一个不同的方式啊，然后我们用的是一个带着相当挑战语气的一个方式。平时台湾人很奇怪，就是他可以为一个完全没有意义的事情，他可以下去赌博，比如说现在买那个六合彩，什么号码，什么这些东西。这些号码出来不出来，这个又怎么样？他会在这里赌博，但是美国人、英国人，他也是赌博智慧。而在台湾，我们完全缺乏这一块。就像那个英国人会说：“哎，这只鸟跑得好快，这只鸟我想世界上跑得最快。”啊，另外一个人说：“我想不是。”哦，那我跟你打赌。那后来那个金氏纪录传书就是这样开始。就是几个人在酒吧在争吵什么东西最高，什么东西最深，什么东西最快，就是这样争吵。所以有这些编辑开始编这个册子出来，到今天那个好厚一本世界纪录全书，就是这样开始。因为彼此之间就是在争吵，然后就是在挑战啊。今天如果你参加什么会议啊，李鸿禧在那里，你跟他讲，李鸿禧，你应该给所有台湾人民说道歉，你应该跪下来道歉，还推荐这个烂东西做总统啊！哇，他们大概主办单位会给你赶出去啊！啊，实际上你讲的没错啊，他在做什么？然后你讲的这一套台湾是完全错误的，对不对？你带着我们台湾人往毁灭的路啊！然后还支持什么体制内的一个选举，你对不起所有的台湾人，这样讲就给你赶出去。问题是在欧美这样讲是很多人会说，对，你讲对啊，这些老一辈的头脑派系早就应该给他扫出去了。我们做事情就是这样一个挑战的一个语气，不行的话就给他扫出去。所以这样子，我们这样讲，你从这个角度也看得到美国做事的一些精神上的那个。所以在上课，就像美国大学上课，这一批人就是我主张这一方面啊，这一批人就主张这一方面，就是这样争论来争论去。比如说那个老师就说：“好，这里有多少人赞成堕胎？”啊，这些人举手。好，你赞成堕胎，你这边。反对堕胎哦，你这边好。现在我们来争论，你们先讨论一下。不过你这个反对堕胎，你要论的那个部分是赞成啊，你赞成的要论的是反对。哎，这样出来的那个辩论就很精彩，非常的精彩。美国就会做这样的一个课程的安排，你说那个不会刺激人家去思考吗？哇，那个是很大的一个挑战。所以很多事情你看他怎么安排，他怎么安排，就像他的教育或是他的一个整个带动这个社会风气也是这样。人家就直截了当说某一个人好，某一个人不好。像我们有我跟你看，我跟我太太我们跑过很多国家，我太太留日，
然后他也住过瑞士一段时间，我们去美国好几次，我们去东南亚，去很多地方，他也跟朋友跑去印度、尼泊尔什么什么的。他有一次，所以我们欧洲，我们以前小孩子小，我们去欧洲就住宿家什么的，所以他就我们有一点点国际观嘛。啊，结果他去年他就去参加那个花博，啊，他回来一天，我说怎么样？他说你不用去啊，不用去啊。我说为什么？他说这个没有任何会吸引你。如果你有跑国际的，如果你是全部在台湾这个降纲啊，那 maybe 你会觉得那个有一点吸引力。但是如果你是去过国外看你说地方的人呢、啊，那一点意思都没有。所以你看，他一句话我就没有去，对不对？因为实际上那不是一个，那不是一个可以吸引国际人士的一个排队排那么久，为了看一点点什么东西。然后他说有的那个馆表演什么东西的什么东西，他就觉得好像放屁，那什么东东，没有意思，花那么多钱，当然都是一个选举活动，对，花那么多钱哦。他们出来的广告就是说我们很会这个搞这个国际关系，我们执政很好很好。那他忘记告诉你是那个负债多少，负债多少。机器人也是就把他想把这个债权留下来给下一任的，怎么会这样呢？所以我们也有几个邻居，你看你说我跟我太太什么样的想法，我们有好几个邻居，你知道选举时间，像我记得十几年前有一个小姐跑来跟我太太讲，昨天你知道我跟谁握手吗？丁守中耶，他来我们社区耶，丁守中亲自跟我握手。我太太说那又怎么样呢，对不对？那又是什么女议员又来他们社区握手啊，就是拜访，对啊。那他的成绩呢？那很简单嘛，丁守中在位的时候他投妇女议题，他投的比例如何，妇女关心的议题他投的情况如何。我绝对不是说老丁不好啊，我也认识啊，我也跟他谈话觉得很有趣啊。但是我如果我是这里的人要投他，我要看他的成绩，而不是说他跟我握手啊。这个是多么愚蠢的一种判断标准啊。你看你打开电视哦，到每一个市场握手，这神经病耶，这神经病啊。那美国三亿人口，那美国有这个风气，那奥巴马到每一个地方去跟每一个人握手，那他握完手不要说是选举过了，下个选举也过了，这个怎么有那个可能？你做事是要靠一个成绩嘛。所以很多人讲一套说一套做一套啊，他说我很支持环保的议题，结果你发觉对环保议题的投票记录他都是投反对票耶，这种事情很多啊。啊，台湾的报纸什么时候把立委市议员所有的那个他投票的那个记录那个分析把它列出来，我是没有看到啊。美国就是做这样的事情啊，美国就是做这样的事情，他把他们实际上把他们投的议题还什么他的记录都把它写出来，这样子才是一个比较有智慧的一个方式来教导选民说你要投谁啊。那同样的，你碰到这个人的时候你也可以提，哎，委员你每次说你关心妇女议题，但是按照那个记录你都是没有投妇女议题耶，你可以跟他直接理论，这个比较有意思。当然这个我们每一个就进入那个俗套，我带我儿子有一次我太太去，我儿子很小时候那天放假，马英九当台北市长，我们去听他演讲，讲完以后他们在大家在那里握手啊，握手就握手嘛啊。我儿子离开的时候他说现在我一个礼拜不能洗手啊，我说对，你老师跟你讲如果跟这个大官握手又不要洗手。 OK， 小孩子可以玩这个游戏，我们大人不太需要吧。但是你看
大人还是这样的心态，我想我们要提升嘛。所以你要了解我们一个进入美国的系统，然后我们有我们的地位，我们有我们的法理。就像说你进入我们美国系统，那美国人在台湾是不是马上有投票权？那当然也不对啊，我们不会这样子。了不起他在台湾有永久居留权他才有投票权，对不对？这个才比较公平的嘛。我们会有新的一个组织，但是起码我们会有一些限制，他必须了解这个地方他才能有这样的投票权。但是按照我们公民权利法案，按照那个法案里面当然是不是公民没有投票权。不过没关系，我们是军政，因为我们上面有个美国军事政府，他处理那个国防的嘛。美国是那个 common defense 嘛，美国是 common defense， 所以共同国防嘛。所以一旦你被承认进入美国体系，那你就国防给美国包了嘛。林博士昨天也有提到这个嘛，国防给他包了，那以后我们省很多很多的这个麻烦，不然我们可以有最新武器在这里，最新武器、最新飞机、美国的设备、最新还有驾驶全部放在这里，那谁敢侵犯你啊？没有人敢侵犯你，不要命啊，对不对？我这里到三峡海拔是几分钟哎，对不对？你敢挑战我，这个不要命啊，对不对？所以台湾将来按照我们这条路都是很安全的嘛，对不对？这个也是我们考虑把台湾的国际地位弄清楚，美国精神看好我们该做的，然后我们提升我们运用他的一些精神，我们的教育 的方式也离开那种十倍的那种教条式的那种，而真正做到一些启发的，这些老师不符合使用，赶快请他们回去，赶快请他们休息，或是他们可以去中国去教啊，对不对？这个都是配合我们长期上配合美国精神，把整个社会给他适当的一个改造，那未来我们才在世界上有竞争力啊。每一个爸爸妈妈希望我们世界上有竞争力，因为我们希望我们下一代可以有工作啊。如果我们这里没有竞争力，如果我们所有的工厂都移到对岸去，那我们下一代有什么工作吗？或者我们下一代就去中国以后全部被洗脑，而回来以后跟我们没有话题，这个很危险呢，对不对？ OK， 所以这个是简单的介绍一些基本美国精神的态度，很好。嗯，我在面对话题，作为一个美国人，我面对话题是怎么样去分析，怎么样去讨论，所以你就从这里也可以学到不同的角度。所以简单的今天早上先讲到这里，谢谢各位。起立，一阵，这里。我们再次掌声鼓励，谢谢我们何博士。各位学员吼，我再讲一摆，你无摕到这个卡片吼，你即马牵落楼下去翕相，这非常要紧吼。这张卡片是对咱规世人个诶，落楼下翕起，吼，即马马上落，拜托拜托，谢谢。各位海关，咱休息哈十分钟，噶这里9:05哈，9:05准时上来。
神心，苏云老先生，一生为台湾的付出、的拍拼、的牺牲，所写的一本台湾人四百年史，英勇志气，动不动枪。台湾人民靠背，四百年来，一定暗示，一定勇敢，一定强。无论时代，阮红毛，阮青时代，阮长山，伫今仔时代，阮时下，国民党时代，含一个阮华，咱台湾民族，四百年来，拢是同款，四百年同款，就是强求，强勇敢，不带去来看。出口天，一句话已经讲四百年了。出口天就是家己要尊敬尊主，就是要讲伊啦。苏联老先生有提出独立建国的理论，当然这个工作是相当的艰难。苏联老先生因为安尼四十几年。别将这种来台湾，别将这种来到地方中，别有一些话是相当的困惑。你所谈的钱，那是从我们台湾已经千万几两，那是各种的运动，我想有时间来感染你。Thank you.
先生，医生，为台湾的付出、的打拼、的牺牲，所写的一本台湾人四百年史，影响济济动动者。台湾人民好，四百年来，你用压制，你用攻打，你用求。无论时代翻红毛，关心时代翻长山，是人啊时代翻石卡，国民党时代喊一个关华，让全民族四百年来拢是同款，四百年来款，就是强求强攻打，现在起来款。出头天，一句话已经讲四百年啊！出头天就是家己去争取做主，就是去努力啦。苏明老先生，我提出独立建国的理论，当然这个工作是相当的艰难。苏明老先生，因为安尼四十几年。每天在弄来吃完，每天在弄来到地沟中，对不起心话，是相当的困惑。你说他的钱，那是拢用去台湾，已经签相关资料，那是热动的运动，我想以一时间来感染你。Thank you.
啊，各位学员，请上座。好，来，请上座，来，起立。一灯接力坐下，真多谢哈、哦、啊！今仔日看到这侪人真啊真欢喜哈、哦！啊，阮台南州哈、哦、啊，这摆嘛真拍拼哈、哦。应该有十三个啦，唔知十三个、十四个吼。等下咱再请台南主人拢站起来，让大家看一下吼。因为我拢感觉讲，我们每一个人今天可以在这里吼，真的非常宝贝，非常宝贝吼。啊，大家呢，伫地方啊，大家听过论述了后啊，肯答出来吼，每一个人都非常宝贝。咱咧讲，咱就是拢当心吼，其实唔是干那当心的吼。我们都是一家人，来，大家大声讲一摆。好，多谢。啊，台南州今仔就破一个记录啦，唔是讲人数，一个破记录吼。以前吼、哦，台湾民政府吼、哦，迄个上届悬的年纪的人吼、哦，85岁，台中州的，台中州的，今仔日吼，阮台南州吼、哦，一个86岁，甲车甲骑甲甲踏过来，车骑起来，邓夏先生。86岁哈，哦，真侪，86嘿，所以破纪录啊吼，所以即摆后摆吼唱一本国歌吼，恁两个去抽考啊，看一下抽着，爱起来唱一本国歌吼，诶、顶回吼，我来受训的时候，我有一个来参加的咱的同心吼，足大汉的，啊，伊拄啊参别人咧讲话吼，啊，人咧介绍讲，哦，这吼。啊，注意什么人啦、啊？啊，对美国洛杉矶 ，Texas， 对美国 Texas 吼、哦，啊，挑机坐飞机等下才参加培训3天的啦吼。啊，你讲你讲，我徛伫边吼，啊，我就安尼见啦，啊，去啊，甲问候一下吼、哦。我一个，哦，你对 Texas 等下，伊安怎甲我讲，你知无？伊讲，我知，就是你，你就是那个尻川大细平那个好酒店。是安怎我才会变尻川大细平的好酒店吼？因为我捌一摆，我家己咧介绍的时候，讲啊，我都齿科医生啦，啊，少年做甲老吼，啊，尻川侪拢歪一边啦，啊，有一摆我家己咧洗身躯吼，去回着，哎呦，啊，若倒面较大地，啊，洗面较细地，哦，啊，我才想讲啊，职业病啦，啊，一世人拢坐一边，蹲一边，啊，蹲咧这边较大边，啊，无咧蹲这边，所以哪较细边去吼，啊，所以我一摆呢，伫遮咧介绍，咧开玩笑咧帮介绍，结果吼，我安尼讲笑的吼，这啦，足有事，拢跟团对美国去啦。所以吼、哦，咱今仔日伫遮所讲的吼、哦，不管是讲爱较轻松的笑话，还是讲等下咱要学唱歌吼、哦，还是讲亲像他带咧何瑞元博士吼、哦，吼讲甲面相足歹吼，迄白人生本面相足歹吼，迄目睭阁遮大坑吼、哦，哎，咱咧讲话啊，目白阁小尿一个吼，吼、哦、看着拢足歹，每一句话拢传遍全世界。所以伫这个咱的这个培训的中间吼、哦。咱一定会当听真侪真重要的代志。我伫地方，我咧甲台南州的朋友讲吼，我讲恁来找我，恁要了解代志，我是将迄个基本的论述讲互恁听。哦啊，但是恁若来培训哦，恁会当加听真侪方面。哦，何瑞元即个何瑞元老师甲恁讲教讲美国的立国精神。哦，迄底下我都无啥来讲啊，伫台南我都无啥来讲啊。哦啊，林博士会甲恁讲上界新的进展是安怎？迄我嘛无啥来讲啊。我伫电，我是啊，基本的我甲恁讲。另外有一个东方院博士吼，迄个牧师吼，下昼嘛吼，下昼伊若来，你就知影讲，哇，他安尼有人会遮厉害。哦，啊，佫有一个郑志才，迄个讲，
刺杀蒋经国，第一摆伫台北吼，啊，志成兄咧甲各位介绍讲，啊，这个电视呢，大家有熟悉无？吼，大家拢包包讲有熟悉。志成兄哪甲讲呢？讲就是伊啦，就是无够拍拼，才害恁今日才凄惨啦。啊，拍一个无死啦吼。所以伫这个培训营内底吼，真的有需要参加，你会当得到真济各方面无同款有关台湾一切诶知识甲常识吼。啊，我即马来简单介绍啦吼，台南州的地理啦。啊，讲地理实在是那个题目讲得太大吼，因为咱即马讲要紧讲基本的结构，照美国的要求，迄、那个基本的结构赶紧找出来。啊，咱各位拢知影讲高雄州已经好势啊。啊，高雄州好势了后，伊阁正式开一个州的参议会，然后通过伫中央已经通过台湾公民权法案，因就会使伫高雄州。宣布要用申请台湾公民身份证，啊，所以阮台南州真拍拼吼，真拍拼。啊，我即马大概介绍台南州大概的情形啦吼。啊，因为他拄仔我咧用迄个 PowerPoint 迄投影片吼，迄、那个顺序无足好势，无要紧，咱试看下来。好，台南州的地理大概啦吼，即、這个行政区的划分吼，啊，人口地理位置，总平方公里是5446吼，啊，占。土地面积15.12%吼，啊人口14.44%，总人口是340万吼，啊这个340万吼，我要找那一百几个人肯打出来吼，真的也不是那么简单，所以我一直咧讲，在座来到这的人，每一个人都很宝贝吼，啊以后台南州吼，伊个一区12郡，啊佫有一个城，现在还走一个城出来。因为咱的要经讲过去有关台湾历史的迄个真正值得纪念的物件，咱来甲留落来。哦，所以伫台南内底有其中有一个所在，伊的名会较好做热泽南城。大家知影啥物叫做热泽南城无？咱知影讲有一个纽西兰哦，其实纽西兰的 New Zealand， 热泽南城的 Zealandia， 哦，迄是荷兰伫台南统治的时的一个行政区哈。你敢记会到？唔免啦，无紧哦。啊，然后家己吼有4郡，啊，其中一郡伊会用侏罗做名，侏罗可能爱用侏罗山啦，因为真正的原住民的名唔是侏罗尔吼，是提罗山。啊，所以这就是要包括台湾过去的历史有关吼，还是讲人文有关吼，还是讲有啥物特别，有一个纪念的话，迄个所在名另外呢吼。所以当中一区。12郡，啊，另外一个城吼，所以这个昆林关有3郡、4郡、5郡吼，啊，这以后每一个郡拢要阁找一个郡守出来，就是咱咧讲的郡长啦吼，啊，但是因为咱即马整个组织架构吼，我们还没有那个能力讲扩展到讲，后来拢装好啊，后来啊，即马过来分郡，郡阁分得好势，哦，啊，每一个郡守阁甲找出来吼，咱即马力量还没有达到那里，但是以后会安尼做，后来 next。啊，大概来过吼，大概有遮个厅啦吼，咱伫地方州吼，啊，拢是叫做厅吼，啊，厅就是厅长啦。啊，当然，迄、那个讲啊，什么人要做厅长，啊，什么人要担任什么职位吼，诶，有一个基本上原则的考量吼，哦，那几个资料，好，有一个基本上的考量吼，比如讲你有专业的背景，哦，还是讲即参你有关的专业的经验的人。哦，大概做内阁会比较适当。好来 next， 哦啊，这就是咱即马大概啦吼，这拢个大概以后可能还有变动吼。台南州的内阁名单吼，大概已经出来吼，已经出来啊。啊，这个原民厅长这个吼，这是一个原住民的牧师，啊，伊有来参加过新春团拜，啊，但是要培训吼，一直咧找无时间吼，啊，我会鼓励伊尽量出席吼。好来，啊，过来。next 嘿，哦，啊，遮咱即马欠一个交通厅长啦。啊，因为吼，我伫咱内阁内底，我咧找人吼，我啥物人无咧做交通厅长吼？我无经验咧，啊，做交通厅长都没有好下场咧。所以咱即马阁缺一个叫了，啊，其实交通厅长负的责任足大吼，海陆空啊拢总会管着吼。啊，你历年来若讲做交通部长也好，交通啥物长也好。大概拢叫每个半小时哦，所以今麦我们还悬切在这里哈、哦。好，来过来，好
啊，即马酒会来过了，过来爱有参议会吼，啊，参议会就是每一个乡镇当中爱一个代表，啊，所以咱即马无法度讲，即乡找一个，即镇找一个，当中一个没有办法，真的没有办法吼，所以咱是用迄个总数，用迄个总数做即马标准吼。迄、那个咱的郭牧师吼，啊，伊有写寄一张 email 给我吼。阮台南州吼人毋是足济吼，但是迄个总数讲拢总有76个啦，拄啊第二届啦，上吼啊第二届吼，我即摆要找这76个吼，真正找到安尼讲到拢烧声去吼。好，婚姻观大概安尼吼，我来过来。好，嘉义观大概安尼吼，咱知影嘉义市是位置中的吼，啊，这阿里山乡，阿里山乡非常宽吼。啊，阿里山我有去找两个吼，我等下我来甲各位报，好来过来。好，啊，这是台南州啦，大台南区吼，啊，以后会分作四个区，然后再个就热泽南城，好来过来。好，议长大概找出来，伊嘛肯答应啦。啊，因伊年纪嘛较大，可能84岁吼。啊，伊的迄个台湾心足强的吼。啊，伊的查某囝是咧做台南市的市议员。就是邱丽丽的爸爸啦，哦，所以我咱即马暂时啊，甲任命讲做议长。当然以后后摆台南县市、嘉义县市啊，甲婚姻县市，还佫找三个副议长吼，啊，即咱要袂三星的吼，后来过来，好，啊，即就是当中有经过培训吼，啊，有的要佫一定要来啊，但是临时佫讲无法度的吼，我名拢有先甲列落吼。所以啊，另外这个有一点两点吼，像这位靠性的，这位单性的吼，这是已经培训啦，第一期就来培训吼，啊，但培训了吼，中央拢甲我邀去在做中央的国策委员啊，甲国务委员，所以这我暂时先甲点起来，吼，以后因若讲有意愿要转来地方的话，吼，我们会尊重他的意愿吼，好来过来，哦，即马这是第二辈啊吼，啊，另外这个张静洲吼。这个是一个足少年的吼，大学拄啊毕业，啊非常优秀，啊对人家去甲班甲变甲班主持吼，啊所以参我足熟的，啊本来拢是家己，啊但是前两冬搬去伫台中啦，啊尾转来家己，我甲讲来，你爱出来，哎吼少年的即马足重要，啊伊嘛肯出来，啊我嘛带伊来，啊因为即马是台中吼，即马暂时甲变伫台中州去啦，啊我想我要来参台中州长参详一下吼。讲啊，这个少年的吼，先转来阮台南州一个，哦啊，以后再带调转去台中，迄个台中州吼，哦，像这点的这吼，这即马拢是中央吼，有点这吼，啊，这两个无点的，感觉较新鲜哦。下面做二公雅古语吼，啊，二公迄个莫杜语吼，二公就是你诺米啊，日本人的姓，爸爸是日本人，妈妈是周子的牧师啦。原住民的牧师啦，吼、哦，我看到这两个足欢喜的啦。阮即马台湾吼，就是讲，规个台湾参日本还阁无迄个无法度切断的法律的关系，哦，啊，所以阮呢中央内阁要称作大神，哦，啊，这个上好，这两个上好，爸爸是日本人，妈妈是周族，往来一定爱入来，啊，即马是还阁在学中吼，啊，所以本来我咧想讲，鼓励因来参加咱的正式的培训，但是后来讲啊，还阁在学中。可能只能参加夏令营吼，所以这两位我先甲点起来吼，啊，伫这个下一次的夏令营，啊，五万因两个拢会当来参加，两个都长得非常漂亮，日本的下下球，所以吼，我先到地方甲训练一下吼，后摆甲塞来中央，我相信会当担任重任吼，好来过来，好，这拢总无问题吼，好来过来，哦，啊，这嘛是。这位李先生吼，这是我那一个牧师，哎、啊，直直要来，跟我联络几下摆，啊，但是拢大合上拢无事，所以这位还未培训过，啊，剩咧这是培训过啊，台南，啊，这是迄个梅山吼，啊，培训过，啊，但是即马伫中央吼，过来，过来过来吼，这嘛是我等咧，哦，这嘛是伫中央，这嘛是中央，这嘛是中央，这个还未来培训，啊，这个长只卡着咧，我所以我较紧来甲拍字吼。等伊只卡电话给我，讲我要来，但是哦，我即摆未赴，因为下一次一定会来，吼，所以我明单先甲入去，但甲拍一个星星做记号，吼。啊，剩咧咱迄、那个咱即摆来的朋友，你拢看到讲，哦，李先生，哎，黄先生啦，伫遮好来手下起来，哦，啊，李坤慈先生，坤弟兄，吼、哦，即白号，吼、
邓夏先生咱介绍过啊，86岁，咱的上届元老吼。好，啊戴永顺先生吼，就咱家业人才吼，即后摆我来当好啊发挥。好，黄静子小姐，哦，迄个什么课什么课吼，大概拢往咱日本时代左右啊，成日伫迄个战争战后吼，所以古早我同年纪的足侪拢做什么课什么课啊。啊，景柱应该做习主课了哈。好、哦、来，啊个要有什么人？哦，杨文举啊，杨乃菊，是嘞是嘞是嘞，我该拍唔对，是嘞，伊就是咱富平兄诶爸爸吼。好，即摆哦，啊个一个许瑞龙，有阵唔知有到位未？我来行到大家看一下，即我来咱的胜利军吼，迄、那个永城诶鼓啊，所以咱即摆吼，真正有感觉讲吼，愈来愈来乌头毛愈侪吼。好来，过来，好来，请你个 next 应该无好来。头拄仔即张搁调咧吼，你搁擘转来，请你搁倒转来，好来。所以吼、哦，阮实在真冤枉啦，迄冤枉较无地讲啦吼。即摆咧吐苦水哦，咱的秘书长听啦。咱的内阁有找30个人出来，咱的储备的即个所有的用参议员来讲，咱已经有70个啊。台南州拼到即摆有将近100个啊。哦，啊100个吼、哦，原来想讲哇咧过安尼，过关安尼吼，拼到即摆阮。我会使小我来宽度小我轻松一下吼。讲甲我讲啥物，都爱搁10个州州特委员，啊，这个另外搁10个迄个州务委员。吼、哦，咱知影讲伫中央有国策委员，吼、哦，啊有国务委员，啊州嘛是有州策委员，甲州迄个州务委员吼、哦。啊，我头下实在是未了解，啊州策委员是要创啥？哦，啊迄个州务委员到底是要创啥吼？啊，我有一个朋友甲我解说啦，讲迄州务委员甲州策委员吼、哦，普通时是无啥物代志啦，哦啊，但是伫各行各业吼、哦，拢爱有一寡呢，几乎是专家型的人才伫即个内底，哦啊，若万一讲国家发生讲啥物紧急事故、紧急要应变，需要遮人贡献因的心力的时阵吼，遮、哦、人都拢总爱出来，哦啊，当然伫普通时人讲酒开的煞安怎，啊当然咱爱列席啦吼、哦，啊但基本上迄是较少伫讲。不管部迄、那个性质嘛，跨部会不管部吼，所以其实人嘛真重要啦。啊，你美国伊也做一摆甲你讲啦，哦，讲啊，你到内阁参议会议员啊，好势啊，咱就会使发行身份证。哦，咱作病，别讲特别贵啊，讲哇，夭寿啊，搁爱搁加20个出来。啊，但即摆吼，即摆我是咧想讲，咱有比如讲只有70个，即内底敢若两三个，迄、那个要未来培训以外吼，有70个人，啊，这70个人。靠20个，意思就是讲，好，我即内底阁选20个做州策委员、甲州务委员，靠个，还阁有50个。啊，50个吼，咱的平均吼，76个除以二加一吼，尾啊，美国迄边讲听伊讲有答应啦，讲无要紧，较拼咧。美国迄边咧急讲，赶紧落起来，啊，好起来，上届只有你迄个要通过台湾公民权利法案的迄个人数吼，爱一半加一个，哦，所以76除以二加一39个，啊，就过关了啦。啊，所以咱即摆讲，即摆内底70个内底，经20个出来做州策委员、甲州委员，咱后壁还佫差不多50个。哦，啊，50个，那准则讲，即摆调来伫中央遮吼，准则讲啊，都调来中央，我都到中央就好啊，我无要倒来地方的话啦吼。咱拄啊剩40个。啊，40个嘛，38个加一个算了，够蛮贵啊了。拍跑啊一个，吼！这波甲咱秘书长学的吼，伊演讲甲一半，叫大家拍跑啊一个。好，来过来。哦，啊这拢迄个富平替我整理的吼，讲啊咱台湾安尼啦吼，啊伫迄个台南州这个所在甲这个所在，啊咱有几条重要的溪啦吼。罗水溪、北江溪、浦珠溪、北江溪，迄、那个集水溪、吼、哦、詹文溪、盐水溪，啊，甲是二仁溪，可能是台南甲高雄的交界吼。啊，所以因为这个对着迄款河流吼，的保养，也是讲疏通吼，也是讲迄个灌溉等等非常重要吼、哦。所以后摆伫这个所在大概会较认真来重视，后来过来。哦，啊，这就是咱常咧讲的乌山头水库，哦，啊，嘛有人讲做珊瑚潭水库，吼、哦，啊，你咱大家拢知影吼，
迄、那个珊瑚潭水库吼、哦，是一个日本人啊来遮啊来来成立迄个地形测量吼、哦，啊测量了后，才决定讲伫遮会当做一个大加南大圳，可以有一个新的灌溉系统，哦，互原来咸分真大的土地啊，无法度种植的土地，长期无雨水的土地，看天田，拢总会当透过加南水圳的设计吼。哦啊、哦，迄、那个成为吼，即、哦這个嘉南地区成为台湾的米仓吼，即、哦這个人叫做八田雨衣哦，即、這个伊叫大概有写了吼，讲、哦、迄个总长度可绕台湾13州哦，啊，差不多近地球的半年哦，啊，所以伫即个经过即个分布吼、哦，造福台湾一直到今仔日吼，啊，后来咱看一个空照图来，哦，好来，即、這个空照图吼、哦，对顶端看起来。咱咧讲个乌山头水库，就是叫做珊瑚潭水库吼、哦，伊看到亲像珊瑚安尼，规个拢亲像珊瑚安尼吼。咱顶回台南州来培训有两个少年嘞，这两个少年嘞吼、哦、是嘉义大学埔北工程系今年拄啊毕业，啊，这两个少年拢查某个，土木工程系吼、哦。啊，迄阵去嘉义找我是我咧甲讲吼，我讲你知影八田雨衣无？哦，下一代有一集吼。哦讲你知嘛？因为知，吼、哦，喺伫土木工程个内底，那拢总会介绍，教授拢总会介绍。讲但是你知影，伊来台湾的时，啊开始在安尼对桃园遐直直做水库，啊尾来来嘉南乌山头遮，将这个嘉南大圳伫伊个手下完成，拢总个完成。你知来的是几岁无？伊是日本东京大学土木工程系23岁毕业，24岁就来台湾啊。我讲吼、哦，奇怪呢，日本的大学是安怎混的呢？大学同阮四档呢，啊，他日本大学毕业出来一档久，马上就我就规划这么大的工程。我讲啊，那恁有法度无？两个拢几啊年，有法度？一年要咧读国语一教啦，有法度。啊，所以吼、哦，咱知影讲，其实咱的迄个大学教育吼、哦，严重跟实地。脱节非常厉害，啊，尤其是迄个政治来的介入哦，予咱的囡仔了足侪无必要的时间。我是相信讲吼、哦，八田雨衣伫东京地大咧读土木工程系，即四档哦，迄绝对教授拖咧直直抄啦，啊，无遐搞，毕业一档尔有再来补这個，所以咱真毋茫讲伫台湾的未来吼、哦，啊，包括真侪物件拢爱改变。当然，包括迄个整个迄个教育体，迄款大高空啦，迄、那个无路用的物件，拢个删了掉。哦，予咱的囡仔吼，啊，伫安尼几当久的训练，啊，马上就会当独当一面，非常重要哈、哦。好嘞，过来。哦，好嘞，过来，即把跟即大概安尼好。好，过来。好嘞，过来 next。好，过来，即把跟即 next。过来，即拢跳过把跟。好嘞，过来。阿里山的火车就以后再介绍了，过来，好来，过来，吼、哦，是阿里山啦，好来，过来，这紧紧看几多吼，好，过来，好，过来，吼、哦，这伊甲我准备足济吼，迄、哦那个咱头头咧讲个州的地图，州的地图，日本时代州的地图，1820年哦，是行政区。我一定爱认真来学电脑啦。哦，以后若讲要做着什么报告煞吼，啊，我则家己有我家己设计出来电脑，啊，迄个投影片吼，啊，若要讲着啥方听会较顺时吼。哦，这啦吼，这写个足济吼，这咱大概看一下就好。过来，哦，这个日本时代的地图吼，你当时开始，哦，古早是台北县。另外，即台湾县平湖岛厅吼，啊，台南县台南民政机关吼，即变化真大吼，过来。好，啊，即就是1897年吼，哦，即渐渐才变作台东厅、宜兰厅。咱知即迄个咱的秘书长常咧甲咱讲吼，讲日本人来台湾是来的时是两个身份，一个身份是因为割让，因为马关条约割让取得西半部这边大部分的土地。哦啊、但是伫清朝的时候，透过中央，包括中央山脉，包括咱咧讲的后山花莲宜兰，迄当中唔是清朝的版图，清朝无资格将迄个所在挂予日本人。
啊，所以后来这个部分还是透过征服啊，所以割让取得啊，甲征服取得后来才完全迄个完成整个台湾的独立。啊，所以因为这个中间，所以有人讲哦，我本来只好，我嘛烧台根的吼，啊战术足济吼，啊话安怎？其实迄款靠征服一定有这款代志吼。啊，甲一寡当然拄来是一寡零星的抵抗，其实迄拢总是没有办法避免。哦，所以你若讲比较国民党起来，那机关枪架到卡车上出来，街路扫路那个情形，在日本是不可能发生的哈。过来。哦，这是我同款哈，1901年更加早哈，这更加早。一直拢有做听啦吼，台南听、桃仔园听、新竹听、苗栗听，伫遮吼，啊则嘉义听，啊是其实嘉义甲台南是真早都发展清朝的事。后来过来，咱看过有啥物图来？哦，这嘛大概安尼啦吼，这分较详细。后来过来，后1909过来，然后即嘛到1920这张吼，就日本人最后一摆的行政划分啦。哦，所以伫迄个时阵吼。就是已经很成型啊吼，好，即新竹州、台中州、台南州，平湖做建厅、高雄州吼、台中厅、花莲港厅、甲台北州，啊，咱即卖是台北州过来，来个只台中州，过来台南州，过来高雄州，然后即个大片拢总规片拢总是移动花东，迄名称叫做花东州哦，移花东州哈，咱即卖是划分安尼吼。啊，平湖伫遮，咱嘛一个州，古早一个厅吼。啊，我咧甲志兴兄讲，那平湖都怎归来台中，也是怎转来阮台南，近近啊，迄都好啊。感觉讲，哈哈哈哈哈。好啦，我知。哦，安尼都近近啊，都怎归入来都好，安尼唔免搁另外一州吼。你知志兴兄安怎讲无？你不要小看澎湖哦。黑鳌拜成为最重要的海空军基地哦，哦，这个所在哈，你看这点哈，但是鳌拜这个所在有可能叫做专美美国啊，伫这个平湖酒店馆，可能会成为最重要的海空军基地，因为这个处理哈，啊，规个这个即马在争议的迄个海域当中伫遮，啊，所以美国有可能会将平湖顶，迄个伫军事方面建设个全世界一流的哈。安尼，我先简单报告到这哈。啊，因为迄个今仔日的宜兰州啦哈，宜花东州哈，的州长拄啊听讲身体无好势无来哈，啊，所以我将剩的时间啊交咱秘书长，真多谢大家。请你，李经，经理。我们掌声鼓励，好，谢谢。来，我阁接落吼。因为林州长吼，宜花东州的州长，今日身体无爽快，所以请假。请假呢，我只有甲接落。我接的目的是利用这20分钟，甲各位介绍头前迄几支机仔的意义啦吼。来，第一支吼，这支是啥物货呢？这支就是咱现主是代替台湾的这个机啊，啊，那这个设计吼，挑工去设计做甲欧洲吼，较类似。这个欧洲，因为咱台湾人真不爱乌色的啦，但是欧洲呢真爱乌色，德国，吼，啊，还有几个国家吼，拢用这个乌色，因乌色的代表上因正直啊，正直啊。吼、哦，很直啊，所以用这个黑色来做，但是这个不是正港台湾的机啊，后摆爱来公道，好不好？哦、这是啊，暂时啦，因为咱即马去伫这个美国的时阵吼，伫、哦、办迄个酒会吼、哦，就是拢用先用这支机啊，因为咱不爱用迄个青天白日满地红，迄不是咱的机啊，伊迄支机啊是中国的机啊，吼、哦，所以咱无必用迄支，迄是中华民国的机啊，过来这支就是美国的国旗吼、哦，美国的国旗。这个美国的国旗，你甲看这支的迄个叫做质料吼、哦，啊，真特别。伊这个是美国的政府荷兰的，吼、哦，荷兰这支旗啊。啊，过来是日本的旗啊，吼、哦，日本的旗啊。啊，你甲看吼、哦，这个日本的旗啊，含咱的民政府吼、哦，含迄个叫做啊军事占领旗吼、哦，有一点类似。你甲看咧军事占领旗，各位，这支旗啊是爱特别甲大家介绍。这个军事占领旗吼、哦，这个红色是啥物意思？
日本啊，这是美国去甲咱暗示啦，暗示讲台湾实际上是由日本演变出来，所以那正讲正经要来讲的时阵哦，日本才是吼台湾的，台湾的这个叫做祖国啦，不是中国啦，是过去为中国来无唔对，但是后尾啊中国已经将台湾放给日本去啊，啊日本他拄啊这个州长甲咱讲，当兵的所在啊，宜花东这个所在啦，不是这个啊做清朝的，伊无资格将这个宜花东州啊，这个后山的部分啊来挂给人，靠讲要挂给人的时阵吼，不是你的土地啊挂给人。是全世界是无一种，迄个中国人迄袂见袂少。啊，怎啊挂号日本以后发生啥物代志？原住民抵抗啊，所以迄当阵即马所写的这历史哦，原住民抵抗日本人，日本人抬甲足厉害，是啥物原因？唔是1895年6月7日，日本含即个大清帝国的李鸿章的后生叫做李经方，伫迄个基隆的基隆的外海啊，啊，迄个交接以后啊，迄个交割这个台湾的土地以后啊，原住民讲，这个土地阮原住民的，你来将我的土地交予日本人，但是拄啊开始日本人无甲抬哦，日本一直到1905年，就是经过十年啊，日本讲，你我来讲话你拢无要听，啊，所以迄个时阵日本才开个国际会议，这个国际会议有请迄个美国，美国住伫迄个澳门。澳门的迄个也做啊领事啊，叫做李，叫做我都想啥别个咧，叫做李先德。这个李先德是安那咧，请伊来这个开个国际会，因为伊甲这个美国的这个参议讲，因为你美国以前含这个原住民啊，印第安人啊，有斗争的经验，就是研究讲啊，到底原住民伊有主权啊无？研究的结果啊，伊无主权，原住民敢若部落啊，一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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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所以从以前，伫1905年的以前啊，台湾没有主权，400几年来，台湾人唔捌建立过家己的主权，所以讲台湾有主权是啥物时阵？是在1905年以后，经过十年，日本派部队甲这个啊做警察。为迄个北平、台北这边啊，直直甲征服甲这个上尾啊，这个屏东的所在，安尼原住民才完全去予日本人甲伊征服，才甲伊统治，变作台湾这块土地100%完全臣服在日本人的手上。所以为迄个时阵，日本人建构台湾主权。所以1922年，那1915年都这十年的中间嘛，1922年。全世界有一个会议，就是这个啊，做伫迄个旧金山啊，有开一个裁军会议，5个国家参加，这5个国家承认台湾是属日本的土地，日本正式建构台湾的主权。啊，这边台湾主权变作日本以后，日本天皇1937年开始皇民化，这个皇民化是因为伫马关条约内底有讲哦。不是讲这两块台湾甲平和挂予日本以后，台湾人就马上变作日本的公民啊 ？No， 干那变作日本的居民尔尔。啊，若要居民要变作公民，都爱经过日本的内阁同意。啊，伊安那同意？在1937年，1937年先予你皇民化，就是你爱改姓名，当你无改嘛可以。但是伊迄当阵为着要予台湾人啊，都尽量来规划做日本人啊。所以有真侪鼓励处，迄个方法，就是例如讲，你若变做日本人的时阵吼，啊，迄个配给的物件吼，会当买较侪，买较好安尼。啊，所以一直到这个1937年开始皇民化，一断断续续有真侪措施，到1945年4月7日，日本天皇颁布迄个天皇的诏书，伫台湾这块土地实施这个明治宪法。明治宪法实施以后。台湾这块土地在国际法典馆已经变成日本神圣不可分割，一个哦，不可分割这三字哦，不可分割的领土，这是为家造成。所以咱今日就是照法律、照国际法来去甲美国救赎、甲日本人救赎。日本人哦，因为战败的时阵哦，伊拢惊着，所以日本人破胆，真正是破胆。
因为你看以前日本是足强的，比美国较强的，全世界日本哦是武力是第一名，安尼战书判断，所以迄阵日本啊，听你讲哦，伊在一九啊四一年的这个十二月初一，敢去甲起袭这个珍珠港啊，伊偌尔有自信，啊，所以伊是想讲伊会赢，啊嘛无唔对呢，伊开始阵啪，拢总拍命，啊，麦克阿瑟足气台湾人啊，足恨咱台湾人，是安怎？因为一九四一年的十二月初七啊，轰炸珍珠港，十二月初八，为这个啊做屏东啊，迄当叫做高雄啊，高雄的这个机场啊，出动百几架零式战斗机，去这个菲律宾的克拉克基地啊，将迄个麦克阿瑟做总司令的克拉克基地，所有的迄个机场内底的飞机啊，百外架拢总甲歼灭。所以麦克阿瑟惊到，迄个日本吼有拍这片片，麦克阿瑟出来好好看，这飞机就为着来，然后从台湾，那遐远那我都飞，日本人就是翘一只啦，伊就是这个零式战斗机吼，迄个也做用，敢那是类似阿努米迄种的，真轻啊，飞机足轻的，啊底油吼会当底真济，会当飞到菲律宾哦，将机场拢改，飞机拢改歼灭了，佫飞到转来台湾。所以坦白讲吼，实在，那日本人的意见吼，啊，实在是了不起啦。咱不是伫侮辱伊啦，因为即摆国民党的教育甲咱讲吼，日本甲咱殖民统治，其实唔是啦，是中国人即摆伫甲咱殖民统治啦。中国人为中国一直叫人来，迄袂使呢。你甲我占领，袂当改变咱的迄个民主的结构呢。所以即摆伫毁就去毁伫遮啦。啊，所以即摆中国人就是。想想啊，足厉害呢！2000万人去互伊拐到吼，安尼头壳拢转袂过来，安尼戆，啊，你会感觉真奇怪呢？啊，都明明个2300万，安尼来讲2000万，我无讲唔对啦，其实才1900万尔。中国过来差不多400万啦，啊，这400万是安怎？咱的公民权利法案哦，即马开始要发新闻证啊！公民权利法案，咱的这个审查的时阵哦。第一摆审查结束寄予美国吼，美国甲你驳回，伊讲会啊，恁去起诉，啊恁讲法律，什么今日的台湾人马上伫住伫台湾，马上会当变做台湾的公民 ？No， 大声互你叫台湾居民，啥呐？我问你咧，美国法律甲你讲，你台湾人是无国籍，啊那无国籍甲有国籍的人结婚，后代是有国籍还是无国籍？有啊，有啊是无？你想看有啊无？无国籍甲有国籍的人结婚，囡仔是有国籍。有啦，有国籍甲无国籍的人结婚，生的囝有国籍。啊，我问你，台湾已经予美国甲你判断讲你是无国籍。啊，我问你，中国人甲台湾人结婚生的囡仔有国籍个无国籍？中国籍，夭壽诶！啊，即摆吼，即摆即咱即个法案一个出来吼，啊有人如果有，嗨啦，啊，阮兜有人叫予中国人，也是讲，阮兜去娶中国的即个太太，啊，囡仔变做中国人，啊，但你免烦恼，公民权利法案内底有规定，吼、哦，有两年的规定，啊，佫有一挂就是吼，啊，有一个特别规定，就是有特殊贡献，会当马上可以变做台湾人。所以咱即摆咧发的新闻证吼，你也看吼，因为咱即个公民法案经过美国了后，美国已经同意，美国才甲咱即个流亡政府中华民国的外交部讲啥，即摆开始要听清楚哦，外交部中华民国的外交部要发即个护照，你本人以外，内底佫注明一个啥人别，你听无迄个意思，甚物叫做人别，就是你是倒位的人啊。因为咱的公民法案经过美国以后，美国才甲中华民国讲，你开始发这个身份证的，发这个护照的时阵啊，爱写人别，啊，这个人别就是 AIT 被审查的时阵啊，你若不是 TW 台湾人吼，歹势，唔是遐尔简单就要让你去美国，你知影无？敢若这三个月吼，中华民国的护照啊，有400几份是假，拢给中国人用迄个台湾的护照要去美国。啊，所以美国即摆吼非常的愤怒，所以从以前到即摆报纸甲你讲，啊，你若摕中华民国护照，唔免签证会当去美国，有甲你讲安尼有无？我
我甲各位讲，绝对无可能，绝对不可能。即马美国是单上单咱一本啊，单咱的迄个公民权利法案所发的这个身份证，当然后壁咱咪发护照。啊，那么提这个身份证，大声就是讲，你若提咱的身份证是顶关是 T W 的时阵吼，你去签证唔免 interview。定义是因为你甲我签名啦，你美国甲我签名啊，我会当理所当然会当直接去美国，唔免交税金。即后摆再来讲，后摆佫好处足多。过来，我要来讲这支机啊是甚物人荷兰的？这支机啊就是，唔是啦，第一支签名机，这支就是美国政府、美国国安局摕这支机啊荷兰，这唔是咱家己设计哦。这支伊讲吼，你这支若佮挂起来。美国人看了这支就马上知影意思。这支旗啊，就是即马伫 AIT 伫即个啊做内湖的成立的时阵啊，要升这支旗。但是咱未堪要讲等甲伊完成，本来是讲今年要完成啊。但是因为中华民国即个啊做环保署吼，伫该找麻烦啊，所以有真济工程的进度严重的延误。虽然是延误来讲，但是美国的海军陆战队40个已经入来台湾。即恁台湾嘛，恁报纸嘛有嘛，电视嘛有嘛，你有看嘛，对不对？所以美国人并无违背伊的承诺、哦。伊讲今年吼、哦，这个 AIT 要成立啊，这个成立因为你这个迄当阵的这个工程吼、哦、未赴，但是未赴来讲，啊是40个大里队，你知无？我跟你讲，信义路三段147号就是 AIT 的主址。AIT 的主址甲后边迄个和平东路吼，迄、那个后边的部分一大片本来是一间学校，迄间学校内底即马起一大堆的宿舍，和美军兄弟住，所以美军是已经入来台湾，你会当放心。所以美国人那阵即个800的海军陆战队来入来台湾啊，即马中国非常注重，即马中国伫注重什么组织呢？唔是民进党呢，是咱呢，咱即个组织。中国非常非常的注重的，咱所讲的胡锦涛嘛讲啊，你台湾嘛不要搞华理独立，你捌看到这句话吧？胡锦涛讲的啊，啊，从以前到今日为止，什么人讲华理独立？无啊，但咱华理建国会，所以伊是针对咱讲，啊，咱嘛是针对伊讲，这个龙影伊嘛在看，所以坦白讲吼，伊在讲，咱在讲，互相拢在讲。政治的谈判就是安尼来啊！咱要甲中国讲啊清楚，你中国是中国，啊台湾是台湾，你卖啊即嘛吼，咱讲爱自治有无？最近因放一个风声呢，伊讲吼，啊恁这个 Commonwealth 就是联邦邦联啊，含我中国来联邦邦联，歹势。照法律来讲，咱若要邦联还是联邦啊？爱含啥？日本啊，爱甲日本啊。法律上是一个日本，所以美国人知影，美国人有跟咱讲啊，伊讲我对台湾的领土没有野心呐、啊，哦，对台湾领土无样。啊，虽然咱伫研究的时候，迄人我一直注意奇怪，为什么美国讲对台湾的领土没有野心？但是台湾的地位很主席是照美国的宪法，是啥？是个海外领土。啊，那海外领土要去美国，唔免护照呢，唔免签证呢，啊，咱一步一步会做到。所以这个机啊呢？就是美国的国家安全会议代表甲国防部甲咱讲，叫咱去做这支机啊。所以伫这个9月7日，咱送伊这支机啊，送20支，伊甲咱答应。AIT 呐完工迄一工，这支机啊要升起来。所以咱即马先甲过，因为甲过是安那，因为我头仔伫昨有讲，美国甲咱现主席啊，伊分做两派，一派是伫支持中华民国，啊一派是伫支持咱。咱即卖非常注意美国的官员吼，若讲唔对啊，马上予伊批。啊，你若阁继续讲，要甲你告。我无武器啊，我的武器是啥？法律啊，啊法律上定的，你美国人定的啊。拜托啊，你照美国的法律定的，你家己爱遵守。所以美国即卖对咱非常的头壳疼，但是咱也无唔对啊，因为咱即卖愈来是愈侪人啊。啊，咱愈讲哦，伊用媒体甲咱封不要紧，咱有网络啊。咱的网络现主席，即马大家拢看会到啊！你甲看遐两张相片，遐两张相片吼，迄是9月7日，去年9月7日去美国办迄个啊做酒会时阵哦，美国政府正式摕这两张相片互咱的。伊甲送这两张相片的时阵，甲声中无，甲咱的人讲啊，这两张相片你投给恁的秘书长就知影意思。
这两张什么意思你知道吗？第一张是什么意思啊？你看看哦，你看看头前这两张啦，右边那个人叫啥？黑人那个叫啥？奥巴马。啊，边仔是因某啦，啊，伊是持个圣经的宣誓啦，哦，就职总统啦，就职总统，咱民政府给的礼物是啥？伊变做被告，所以伊非常受气呢。卖讲伊干哪受气？这个这边吼，伯瑞光去找迄个蔡英文的时候吼，迄、那个伯瑞光啊，搁再一摆，嘛甲蔡英文讲，哦，这个组织吼真害，阮的迄个奥巴马去总统就职的时候，开迄个六个单位的会议啊，第一项就是讲这个罗尔令改革的代志，这个代志，所以这个代志我即马知影讲，哎、欸，这个有效，够有效，啊，那就继续搁够啊，对不对？啊，那继续搁够吼，伊无做就袂算嘞。啊，过来正面这张，迄是啥物相片？你知嘛？迄 Japan Palace 是咩？日本的皇宫啦。我有甲各位讲过话，其实今日台湾的地位啥？日苏美战啦，还佫属日本的土地啦。啊，但是美国占领。啊，即马中国伫里个拗，全世界，若要甲伊建交，拢叫伊讲来来来，你来签讲台湾是我的。人加拿大甲讲啥？台湾都不是我加拿大的，我免得讲迄是你的。敢那何瑞贤头拄仔讲一句话啊，全世界无人讲，咱两个伫相拍，啊讲拍赢的讲隔壁迄间厝台变你的，靠迄落代志，你敢听有无？台湾是日本的土地，啊美国甲这个日本伫即战争，啊美国含这个中国甲迄个英国签一个合同讲哦，啊咱三个战争以后哦，啊啥物人送互你？那是叫欺负处理的呢。啊，两个查甫拿小票，看到一个查甫讲，啊，那三个人拍赢，迄、那个全给你，干嘛呢？这呢，这简单吼、哦，你就听有啊啦。啊，但是呢，我若用这种的做例吼、哦，你就听有讲我讲的意思啦。但是你若讲开罗宣言，你看无咧？你听无咧？哦，中国讲，尤其迄个蒋介石足，迄是足袂见啥。1941年11月7号，伊站起来讲：“我将所有跟中国的不平等条约取消。”各位，会使无？不平等条约取消，会使无？当然袂使哩嘛！咱两个结婚，明仔载我讲，我们那个结婚取消，你要甲取消，你都要经过啥？法院公证，对不对？还是法院的判决？条约签了后，讲伊要甲取消就取消。咱细汉囡仔时阵，拢感觉讲哦，要求即个蒋介石有够伟大啦。哦，取消不平等条约，无迄个代志啦，未使取消啦，迄、那个合约要搁伫咧啦。所以呢，讲较白咧，你今日马关条约也好，哦，旧金山和平条约也好，除了讲你中国占领。你甲人签的时阵，日本人也无提起枪去压迫迄个中国的皇帝，讲：哎，你爱签无啊？你当卖签吗？啊，卖签啊啦！伊这个国家灭亡嘛，伊不爱我灭亡，伊讲我用这块土地甲挂掉，啊，你卖阁甲我拍，啊，人同意啊，这是世界强国的迄落啦。啊，今日先讲到这，我因为明仔要过课咧，来。经理，余正，经理，请坐。各位学员啊，到10:07啊，准时上来啊，谢谢。啊，头先有排1号甲10号的要翕相的，较紧。按照迄个次序来翕相，哦。